你以为这只是一个普通的金币吗？只见男人随手将它一扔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。 眼前的一切受到未知能量作用，所有事物与空间发生扭曲与震动。然后，一条神秘的通道被打开，而男人此行的目的就是去见传说中的天神。 原来，在不远的将来，宇宙中的9位天神为了获得统治地位，发生了战争。最后，来自异族的天神获得了胜利，而地球需要不断向其提供宇宙碎片，方能免受灭亡之灾。地球则派出了男主，不断在宇宙寻找宇宙能量碎片，但这也是目前所知的最后一块。为了防止天神出尔反尔，地球创造出了9尾飞猫保护男主。只见男主穿过狭长的石桥，穿越到神界国度，被眼前景象震撼到。 宫殿两旁的摆设无不透露着阴森。男主一直向前走，直到来到悬崖边。只见高大威猛的天神也终于现身，开口就要碎片。还没等男主把东西放下，天神右臂突然炸开，发射出一片片利刃，将男主直接击杀。而后抢走东西，天神身体随之也发生分化。而就在这时，一同前来的9尾飞猫飞到男主旁边，神奇的一幕发生了。 男主被9尾飞猫复活合为一体，一个更高大的天使出现在天神眼前。天神转头看到这一切，也慌了神。一场大战即将打响。